嘿嘿，又来海边了啊！收。这里好像又发现一个小海螺呀，很大，收了。这里又来一个，是海螺吧？是你吗？收。完了，发财了！哦，哎呀，嘿嘿，又一个，又来一个，太过瘾了，收。哇，这里又发现个啥？在这儿是个美丽的派大星，蓝色的真好看，收了，带走。这里又发现啥了？哇，海螺一个，漂亮吧？收。嘿嘿，你藏在这儿，哇，这个漂亮啊，是个大家伙，哇，漂亮，收了。这里又发现一个，在这儿，这有点小，嫌弃。嘿嘿，派大星，哇，这个漂亮啊，收了你，带走。看看今晚的收获啊，一桶螃蟹，一桶海螺正在直播。